妈，什么事这么生气啊？婆婆就在那边。阿阿阿梅，你来的正好，这茄子你带点回去。带什么带？你看你那个妈，我都快被她气昏了。我妈又怎么了？你不欺负她就好了，有什么好好说？叫她带孩子，她竟然拿抹布擦孩子的脸。舅妈，外婆不至于这样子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难道我还会冤枉她吗？不是，你自己回去看看。我跟你一起回去。要那老人迟暮，是你没想求人。你看看，我说了多少次，还是这样子喂饭，真是气死了！外婆，小孩子的饭不能这么喂，这样不卫生。哪里不卫生？阿欢，你儿子好就是嘴里，他们长得好好的，老想着以前的。你这个老顽固，什么说都说不听。我跟你带孩子，你还不忙你，那自己带。一家人本来谁有空谁带孩子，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好了，你也小声点。妈，现在时代变了，很多事情不能按你们那年代的方式来。我们那时候怎么了？大家都是走远路来的。你自己看看怎么了。外婆，走，我带你出去走走。啊，你自己看看怎么办。你少发点脾气，妈那么大年纪了，一时半会理解不了也是正常的。可是哪有这样带孩子的，谁看见不会生气？你又带我去哪？外婆，你老待在家里也辛苦了，我带你出去逛逛。好啦，你也别吓着孩子了，先给孩子喂饭。外婆，我们走吧。三三两两，这是哪里？我带你看看城里面的发展快不快。外婆，现在时代变得很快，你看我们一会儿就到城里面来了。我们那时候也有汽车啊。你看以前还得爬楼梯，现在有电梯多方便。自己步路追还走不了，要怎么电梯？你看那些人那么大年纪了还在劳作，他们不累吗？就是闲不下来，他们习惯了他们自己的生活方式。你带我来就是看这个，那能一样吗？我就是想让你知道，妈同时也一样，就是闲不下来，你也要体谅这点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视线与身的样子，爱温柔柔一片纸，爱人只爱一次。你是寻常岁月时，走路难走，走路还是难走。爱你的每个秋日。尊重，刚刚都没有了，你怎么能不接？所以呀、啊，现在时代发展跟你们以前不一样，可不能以以前的老思想来判断现在的事。你这么横点啊！妈也是你婆婆，你得好好跟她说。如果将来你儿媳妇也用这种语气跟你讲话，你接受得了吗？外婆，舅妈说话确实有点过分，但是她也是为了孩子好。大人的口腔内有很多细菌，小孩子免疫力差，很容易生病的。所以啊，现在时代都在变，我们养孩子的方法也该变一变了。嗯。世上唯一不变，是人都善变，路过人间，爱都有几深，天可怜见，心碎在所难免。以为痛过几分，做那些笑脸，路过人间，就懂得防卫，说来惭愧，人只要有机会，就要沦陷。妈，我跟阿梅说了，有什么事啊？你们要好好沟通。是啊，外婆，隔了一代有点代沟是很正常的，我也经常跟婆婆吵。我知道，确实很多事物都在改变，外几个我都会改变，以后照顾小孩我都会听你们的意见。来，妈，吃菜。嗯，哎呀，吃一口。不要不要，就一口嘛。不要不要。姑姑姑姑，我刚刚考完了，你们不是说要带我出去玩吗？考完了，考得怎么样？有没有信心？放心吧，妥妥的，一切都在我的意料之中。那就好，确实应该放松放松，这里我一个人就好了。二媳妇，你陪她去吧。嗯，慧慧，你想去哪里玩？嫂子带你去。只要能出去玩，去哪都行。走吧，我快等不及了。老婆，那我们先走了，姑姑再见。嗯，路上注意安全。无量路，炊烟袅袅。那沙沙粉可美了。我没想
秋日河边的芦苇荡漾。老爷，这么热的天气怎么还出来捡瓶子啊？孩子都不在家，只有一个人闲着也是闲着。来，给你水，我家也有很多塑料瓶子，你等我，我给你拿。谢谢你的水，塑料瓶就不要了。没事的，我早上刚整理好的，我现在回去拿。嫂子，嫂子，他看起来脏兮兮的，我离他远点。可是他看起来很可怜，这么大年纪一个人捡瓶子也不容易。哼，表姐，你要拿你自己回去拿，我才不去。好吧，那你在这里等我一下，爷爷，我回去拿一下瓶子。嗯，好。都是不要帮他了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失血余生的样子，太温柔容易偏执。哎，王媳妇，你不是去玩吗？拿这些瓶子干嘛？哎，慧慧呢？我把这些拿给一个老爷爷，慧慧他在那边等我呢，那我先走了。老爷爷，这些瓶子给你。好，谢谢小姑娘。老爷爷，天气热，早点回去吧。嫂子，我们快走了。那我们先走了。哇，嫂子，你看，好多乌龟！真的，你看那一只好大呀！你看那只更大。对呀，你看，你看那边还有一只。走，我们去前面。走走走，快点！这边的水好漂亮，我们去上面看一下。好。你看整个仙游。是的。大叔，我这里也有一些纸瓶，也一起给你。好，谢谢。小姑娘，你手机能不能借我打一下？大哥，你是在借这个吗？对的对的。来，给你。妈，那些人走了吗？不就欠了点钱吗？有必要堵在我们家门口吗？真的是。好了好了，不说了。还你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那个人戴着金手表，看起来那么有钱，却在躲债，真可恶。哎，我也看不懂，真睡不着，我们回去吧。啊，我在开心吗？爷爷，你东西掉了，我帮你捡。爷爷，你怎么还没回去啊？提这么多，你家在哪里？我帮你送回去。就在前面呢。啊，谢谢。又多管闲事。只爱一次，我大家来也可以尽量去聚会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啊，这是你家？对呀，进来喝茶。太晚了，嫂子，我好累啊，我进去坐吗？进来吧。那好吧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世界余生的样子。从我这到我深知，先喝点水。老爷爷，你这么有钱怎么还出去收破烂了？孩子都在上班了，平时收点缓租，闲着也是闲着，平时就卖点废品。要是我这样，我每天都吃完了睡，睡完了再吃，才不去捡破烂。别小看收破烂，这一袋都是我收的。小姑娘，看你心地善良，算你一个礼物。哎，意不意外，他背影，这四个字就送给你。谢谢。要明白，人会来就会离开，世上唯一不变是人都善变，路过人间，爱都有期限，天可怜见，心碎在所难免。吃饭啦。嗯，好。我没想到那老人家会那么富有。对呀，我也没想到。我们可不能通过一个人的外表就去随意评价别人。那个老人我也见过，应该就是我们村有名的破烂大王，可有钱了，经常穿着一双人字拖，为人可低调了。倒是你呀，什么时候学会以貌取人了？这个社会真是让人看不懂。与人交往其实更看重的是心灵交往，用外貌来断定一个人是不全面的，正如海水不可斗量，光凭外貌也无法全面的评判一个人的好坏。那老爷还送我四个字，我很喜欢。姑姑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会以貌取人了。嗯，好，快吃饭吧。